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加州先生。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我个人最爱的纽约曼哈顿景点，以及其他一些大家也推荐的地方供你参考。纽约市实在太大了，而曼哈顿只是其中一小部分，但在这片三面环水的地区，有着丰富的景点等待着你去探索，而且交通非常方便。所以今天的影片我们将专注在曼哈顿区交通方式。首先，让我们来谈谈交通方式。曼哈顿主要的交通工具包括地铁、公车和步行，当然也有计程车。不过要应对交通拥挤，在搭乘前你需要确定你要前往的站点是往上乘 Uptown 还是下乘 Downtown 的方向，即北方或南方。街道的数字越小，越接近上乘；越大，越接近下乘。在地铁站，请根据你的目的地选择上乘或下乘的月台。不同月台之间有时不相通，如果不小心进错方向，可能需要出站再重新购票进站。但别担心，地铁站的工作人员通常都很友善。如果你已经支付了车资，他们会帮你开闸门。同一条地铁线可能有不同的号码或字母班次，他们停靠的站点也不同，所以请务必检查车厢上的号码，以确保搭乘正确的列车。有一次我搭错了车，进了一趟特快车，多花了20分钟才能回到正确的地方。最后，我们还有 Omni 系统，可以让你更方便的支付和追踪地铁和公车的花费。只需注册 Omni 账户，输入信用卡信息。如果在1周内的花费超过34美元，之后的趟次将免费，就像是1周通行证。每周的结算是从星期一开始计算的。此外， Omni 系统还支持使用智能手机支付，只需轻轻一碰就能轻松通过验票闸口。最近地铁或公车票价已经上涨到每趟2.9美元，所以如果1周搭乘超过12趟，使用 Omni 系统是更经济又方便的选择。千万别买传统的 Metro Card， 我的 Metro Card 在使用一半的时候坏掉了，磁条无法读取，导致我7天的通行证剩下的3天都不能用了。最后一点，除了中央公园附近的一些东西，像公车需要先付钱买票再上车，大多数的公车是上车时付钱的。总之，纽约的地铁和公车系统是探索这个繁华城市最方便快捷的方式，让你轻松游览所有精彩的景点。景点推荐，现在让我们进入正题。我要分享我最喜欢的8个纽约曼哈顿景点。如果有机会再次造访纽约，我绝对会考虑再去这些地方。我特别推荐给你们。1. Brooklyn Bridge， 这座悬索桥是纽约市的地标之一，连接曼哈顿和布鲁克林。这座工程奇迹于1883年完工，你可以步行或骑自行车穿越大桥，欣赏美丽的河景和曼哈顿天际线。最近的地铁站是绿线的 Brooklyn Bridge、City Hall 站以及棕线的 Chambers ST 站。只要走出地铁站，不到100公尺就能到达大桥。这里的周围景色多变，有古典也有现代建筑，总能带来惊喜。2. Broadway Show， 百老汇是世界上最著名的剧院区之一，以其精彩的音乐剧和戏剧制作而闻名。你可以在这里欣赏到《狮子王》、《哈利波特》等经典表演。我个人很喜欢歌手 Josh Groban， 所以我去看了他主演的《疯狂理发师》。我会另外单独做一部影片分享，所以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不要错过。3. Oculus Center 加911 Memorial Pools。Oculus Center 是曼哈顿的一个独特现代建筑，外观像一个巨大的白色鸟巢。这里不仅是交通枢纽，还是一个购物和娱乐中心。附近是911纪念池，纪念着2001年世界贸易中心的恐怖袭击。纪念池位于世贸中心原址，2个巨大的方形池象征住曾经的双塔，池边刻有遇难者的名字。这个地方充满着庄严肃穆的氛围，是一个深刻的反思和悼念之地。4. High Line， 这是一条绿意盎然的城市步行道，建在废弃的高架铁路轨道上。这里种植了各种植物，你可以在这里漫步，欣赏不同季节的植物和城市风景，还有许多艺术装置和咖啡厅等等，非常适合休闲。5. Soho District， 苏豪区是艺术和时尚的据点，拥有许多精品店、
艺廊和餐厅。这里的建筑风格非常独特，有工业风格的砖石建筑、铁质逃生楼梯以及充满历史感的建筑。在这里，你可以不仅享受街拍的乐趣，还能购物、逛街以及品味各种美食。6. Central Park Empire Rock 中央公园是曼哈顿的绿肺，拥有大片的草坪、湖泊和步道。Empire Rock 是一个绝佳的观景点，在这里你可以一览中央公园的绿意、湖泊、树木和草坪，还有远处的摩天大楼和曼哈顿的壮观景色。这里非常适合让小朋友跑跑跳跳，或者坐下来野餐和休息。7. Vessel 这个建筑外观非常独特，像一个巨大的同色螺旋楼梯，提供壮观的城市景观。尽管目前只能在第1层参观和拍照，但这座建筑以其独特性而闻名，像一颗巨大的松果，成为照片的绝佳背景。8. Flatiron Building 加 Madison Square Park 熨斗大厦建于1902年，是美国第1代摩天大楼之一，见证了纽约市的变迁。附近的麦迪逊广场公园是一个放松的好地方，你可以坐着欣赏熨斗大厦，转过头就能看到帝国大厦。还有一些没上榜但仍值得一游的景点，虽然我个人不太会特别二访，但或许你会喜欢，所以还是值得一提。1. Times Square 确实是一个必去的景点，充满绚烂的广告看板、高楼大厦，以及各式各样的商店和表演者，让这个地方充满活力。但要注意，人潮真的很多，走路时需要闪避人群，有些人可能会感到有些疲惫。我个人的建议是，除非你要去看百老汇秀，否则可能不需要经常来这里。2. Grand Central Station 这座具有历史风貌的火车站建筑壮观，但通常都是当地人通勤的地方，人潮涌动，很容易迷路。3. Harry Potter New York 如果你是哈利波特的粉丝，这个专卖店绝对会让你疯狂，充满了魔法氛围，有各种有趣的展示和商品。但如果你不是哈利波特的粉丝，可能不会特别吸引你，尤其是如果你已经去过其他哈利波特主题乐园。4. American Museum of Natural History The Metropolitan Museum of Art 这2家博物馆都有令人惊叹的展品，包括恐龙化石和世界各地的艺术品。然而，门票价格不便宜，且参观时可能会非常拥挤，尤其是自然历史博物馆。所以，如果你不是博物馆爱好者，可能不需要特别多次造访。5. Wall Street Charging Bull 这个大家都知道的铜牛代表住股市上涨和金钱流动，所以吸引了很多游客前来拍照。不过，排队等候的时间可能会有点长，特别是要合照的时候。6. Solomon R. Guggenheim Museum 虽然我只在外面欣赏了它的建筑设计，但许多人推荐这家博物馆，你可以考虑前往参观。无论你选择探索哪些景点，我都希望你能在纽约度过一个难忘的旅程。感谢大家观看本影片，如果你喜欢这次的旅程介绍，请不要忘记按下赞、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，以获得更多有关纽约和其他精彩地方的旅游内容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建议，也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，我会尽量回答你的问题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